一个人成熟的标志就是内观自己。说一个你可能没意识到的事实啊，就是凡是我们不能接纳的人和事都会重复的出现，直到我们接纳为止。你可能也会有类似的体会啊。但是如果说你想要把他们给避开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外界的人和事都是一面镜子，他们帮我们投射出我们的内心。其实我们看到的不接纳和不喜欢的地方，往往是我们内心有某个地方的缺失。因此，当我们产生不接纳、不喜欢的感觉的时候，第一时间应该察觉自己，就是我为什么会产生这种感觉，我内心哪里有缺憾。比如说，看到别人秀恩爱就反感，往往是因为我们内心缺爱；看到别人炫耀就反感，往往是因为我们不够自信；看到别人很痛苦，往往是因为我们感同身受，我们内心也有类似的痛苦在压抑着。再比如啊，当我们内心很无聊的时候，往往第一时间就能觉察到别人的无聊。别人最惹你讨厌的地方，通常也是你最受不了自己的地方，只是你自己不愿意承认而已。我们跟外界的所有冲突，往往是因为我们自己内心有冲突，是本我跟真我的冲突。我们越是抗拒这种冲突，那种反感的体验就会持续和加剧。当我们反观自己的内心，去觉察自己的问题的时候，反而就会跟自己和解，也因此会拥抱跟外界的冲突，这时候冲突就消失了。如果我们一生都在跟外界的冲突对抗，把所有的问题都归结到环境的问题、他人的问题、事情的问题，那这才是最大的悲哀。你要记住啊，每一次跟外界的冲突和抗拒都是一次生命的提示，也是一次灵魂升级的机会，要把握它，直面它，拥抱它，兼容它，不要错过成长的机会。说白了，这就是一种自省，这种自省的能力就叫做内观。你看呢，每个人都有2个眼睛、2个耳朵、1张嘴、1只鼻子，但是没有一个器官是朝着自己的，都是朝向别人的。所以我们每天都在向外看，对外听，对别人说，于是我们总是对别人的事洞察入微，对真实的自己视而不见。我们可以做到明察秋毫，却唯独难以看清自己。旁观者清，当局者迷。一个人成熟的标志就是让这些器官朝向自己，是开始内观自己。其实自古以来，那些所谓的圣贤书，他们的核心理念都是教会我们怎样去内观自己，让我们收回往外看的目光，去反观自己的内心，把自己搞懂，把自己搞定。举个例子啊，就是《心经》的开篇，第一句观自在菩萨，观自在就是观自己，自己彻底放下了执念就是自在，这个时候自己就是菩萨。还有《道德经》里边说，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，胜人者有力，自胜者强。意思就是只有做到自知并且战胜自己的人才是真正的高手。其实对于很多人来说，不用把人生的重点放在确立清晰的目标、制定周全的计划、安排详细的日程等等这些具体执行层面的事上，这些都不是关键。真正阻碍一个人的不是能力、实践、方法、步骤，而他内心始终不敢直面的东西，比如说自卑呀、偏见呐、情绪化呀、狭隘、无知、自私等等。世界上最昂贵的一种税叫做认知税，因为人的一生都在为认知买单。受启发的记得点个赞，关注我，我是思哥，无所不能的思哥。